大家好，欢迎来到养生有妙方，我是妙妙，每天给您分享健康的养生知识。嗓子里总有痰，痰多了就想吐，你是不是这样的？早上起来的第一件事，上洗手间吐第一口痰，刷牙半截就想清嗓子吐痰，跟别人交流时说到一半儿，感觉喉咙里有痰了，吐痰。随时随刻都想吐痰，这是怎么回事？这就要说到痰是怎么来的。它是我们支气管上一层起到保护和润滑作用的粘液，可以将即将进入呼吸道的灰尘、细菌、微生物等吸附住。这些异物量不大的时候，并不会形成咳嗽的痰液。只有在支气管因为生病或是受到某种刺激而发生感染的时候，这个粘液会大幅增加，才会咳嗽。在人的呼吸道里，许多小纤毛麦浪一样朝向口腔的方向，慢慢将脏东西推出来，推到嗓子眼时，人就会咳嗽吐痰。如果长期咳嗽咳痰，有可能是慢性肺部疾病，需要及早的专科诊治。中医病因认识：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。痰多有很多种原因。第一，脾虚不运，可以使水湿停留，凝聚成痰。第二，自食生食、瓜果、重阳背伤，或因热病饮水过多、脾运不及等等，都可以使水湿停留，聚集成痰。还有自食肥甘，胃中浊气郁蒸，酿湿生热，也可以化为痰浊。第三，外感失治，或体弱屡患外感，肺气被伤，不能舒筋四布，通调水道下输膀胱，使水液停留，也可成痰。痰注于肺，肺气不利，痰涌气道而发，必致咳嗽痰多。推荐以下穴位，日常可以尝试按揉，帮助祛痰。一、天突穴，定位属任脉，在颈部，当前正中线上，胸骨上窝中央。功效：宽胸理气，通利气道，降痰宣肺。操作：取坐位，拇指按揉天突穴3到5分钟，局部酸胀为度。2、水突穴，定位属于足阳明胃经，在颈部，胸锁乳突肌的前缘，当人迎与气舍连线的终点。功效：冷却循经向上延的火热之气，并为天部提供水湿阳气。操作：取坐位，食指或中指按揉水突穴3到5分钟，局部酸胀为度。3、云门穴，定位属于手太阴肺经，位于胸部，锁骨下窝凹陷处，肩胛骨会突内缘，前正中线旁开6寸。功效：宣肺止咳，泻热除烦，化痰散结。操作：取坐位，左手按揉右侧云门穴，右手按揉左侧云门穴3到5分钟，局部酸胀为度。4、肺俞穴，定位属于足太阳膀胱经，在背部，当第3胸椎棘突下，旁开1.5寸。功效：调补肺气，补虚清热。操作：取坐位或者仰卧位，按摩者双手拇指同时按揉患者双肺肺俞穴3到5分钟，局部酸胀为度。
5. 丰隆穴，定位属足阳明胃经，外踝尖上8寸，挑口穴外1寸，胫骨前及外2横之处。功效：沉降胃浊。操作：取坐位，双手拇指同时按揉双侧丰隆穴，3到5分钟，局部酸胀为度。6. 阴陵泉，定位属足太阴脾经，在小腿内侧，胫骨内侧下缘与胫骨内侧缘之间的凹陷中。功效：排肾脾湿。操作：取坐位，双手拇指同时按揉双侧阴陵泉穴，3到5分钟，局部酸胀为度。脾为生痰之源，肺为储痰之器，故需要健脾补肺。1. 脾虚体质者，可适当服用归脾丸或者参苓白术散，建议在中医指导下进行调理。2. 避免甜食过多，甘能养脾，亦能伤脾。脾主运化水湿，脾胃受损，痰湿就会四气成痰。3. 饮食上，避免过度饮用生冷，减少损伤脾阳。4. 饮食清淡，避免肥甘厚腻之品，造成胃热酿湿生痰。5. 起居有常，避风寒，避免外感肺气失宣，津液水道布散失常而成痰。6. 久坐办公室或者脑力劳动者，多喝温开水，适当加点陈皮泡水，增加室外有氧运动，有利于肺气宣发速降，避免气道聚液成痰。你吐出的是什么痰？1. 热痰，痰黄粘稠，接耳成块，因热邪煎熬津液，浊炼成痰之故。因为心主火热，故张氏医通诸气门、痰饮和望诊尊经、诊痰望法提纲都认为，煎耳成块者是热痰，属心经，而临床上多见于肺热。除黄痰外，其色赤、色黑亦可能属痰热。杂病源流西竹痰饮源流曰：在心曰热痰，其色赤，结如胶而坚。2. 燥痰，痰少而黏，难于咳出，或痰中带血丝，或咳出如米粒而色白，或有少量泡沫痰，甚者干咳无痰，此因阴虚肺燥或秋燥伤肺。故杂病源流西竹痰饮源流曰：在肺曰燥痰，其色白，咳出如米粒，多喘促寒热，悲愁脉闭塞。临床上当分外感燥邪和内伤阴虚。杂病源流西竹又有郁痰之说，亦稠黏难咳，伴有毛焦、咽干、口燥、咳嗽喘促，色白如枯骨，乃火痰郁于心肺间，久则凝至胸膈。3. 老痰，吐痰形容败絮，色如煤苔，或粘稠如胶，皆为老痰。望诊尊经诊痰望法提纲曰：老痰焦。形容败絮，色如煤苔者，悉老痰之容。张氏医通诸气门痰饮认为，老痰基于胸膈坐脾，亦可流至于经络四肢。丹溪心法痰13认为，喉中有物咳不出，咽不下，是老痰。也有人认为
老痰及郁痰，有火邪虚于上焦，肺气被郁，津液凝而成痰，积久焦故而得名。医学入门卷9认为燥痰日久易成老痰，二说可并行不悖。总之，年深日久之顽痰即属于老痰。2味中药清除黄痰、黏痰、老痰。中药桑白皮10克，陈皮6克。2味药，你给它洗净了，切成粗末，然后放在茶壶里头，用沸水冲泡代茶饮。1天之内反复蓄水，直至味淡，每天1剂。这个桑白皮啊，它其实就是桑科植物桑，除去栓皮的根皮。它性味甘寒，入肺经和脾经，善于清热泻肺，对肺热所导致的黄痰、黏痰、咳喘有很好的调治效果。这类人主要的特点是舌红、苔黄腻，有的人甚至脸红、皮肤蒸热，痰粘稠色黄而有腥臭味。这个时候用桑白皮就对了。现代药理研究认为，桑白皮有明确的镇咳、祛痰、平喘的作用，还可以有效的降压、利尿。陈皮我们都知道，性味辛苦温，入肺经和脾经，善于燥湿化痰，还能行肺通肺。它和桑白皮配合，既能化肺中之痰，还可以通过健脾来杜绝生痰之源。陈皮虽然性偏温燥，但是有桑白皮的制衡，就不会有太大的影响。所以说，这2味药配合在一起，是化解肺热、肝火犯肺所致的黄痰、黏痰、老痰的好方法。注意，如果说你的痰很多，色白、量大、舌不红、苔不黄，遇寒则加重，那要用别的方法了。再用桑白皮，那就是雪上加霜。所以要辩证的看问题。虽然说它只是我们喉咙里小小一口痰，但它存在的状态确实是我们呼吸系统是否健康的折射。如果你也是老是咳痰不止，试试我们上述的方法是否能够得到缓解。当然，如果情况没有改善，就一定要及时就诊。因为咳嗽咳痰大多都和疾病入侵有关，一定要积极的配合治疗，多喝水，多运动，增加自身的抵抗力，老咳痰这个毛病一定能有所改善。好了，本期的内容到这里就结束了。如果你喜欢我的视频，别忘了点赞和分享哦。也欢迎你在留言区留言进行互动，我们下期再见。